手碟保养，酒精先喷在一个角。好，开始从外面这样子稍微擦一下，然后再喷，大概，然后开始每一个。然后这个就是给酒精的布跟，啊，换下一个，下一个布是给油的，这是手碟专用的油，在虾皮有卖，就这样子，一下下就好，一点点，好，也是从外面。OK， 完成。反面反正就一样，大概，对，放在大腿上面的时候有时候会有汗，这样可以大概擦一下，搞定了。好了。